你怎么了？ 我先走了。你就不能把这顿饭吃完再走吗？ 在家没饭吃啊！跟你说了，我有事儿。你等等，你吃饭了？我没吃饭，你吃饭了？你跟谁吃的？你不说你有事儿吗？你还吃饭？问你呢，跟你说话呢。 去哪儿？松开！要是敢离开我，离开你怎么了？我就自杀。好啊，你去自杀呀！你都不早死呢？ 希望我死了。